好了，我们进来了。觉得这样的一个大毯子还是挺好。哦，这些小钱包、手机壳，应该是最好送礼的吧？嗯，也非常好看。这个配色真的是街上的都没见过呀。
漂亮的香薰。那经过这个点灯节之后呢，Domo下面的这个圣诞树就亮了，所以呢，我们再去看一下，来看看这个树大的圣诞树。啊，漂亮，树还挺大的。